今天天气真好，上街去卖馒头喽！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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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上好的馒头便宜卖喽，三桶买一个。不要买，不要买，不要买！别着急，别着急，着急慢慢来，慢慢来，都有都有。上好的馒头便宜卖喽，两桶买一个，快来快来！上好的馒头便宜卖，那边馒头两桶买一个，去呀！又大又圆，一个一个来，别急别急啊！哎，你的，别急，跟我抢生意。来来来，上好的馒头便宜卖，一桶买两个。我一桶买了，便宜卖了。上好的馒头便宜卖了，一个铜板五个，哎，五个五个，我十个馒头，快来买呀！来来来，上好的馒头便宜卖，一铜板十个，十个这么便宜，还不是太贵？这么便宜。来呀来呀，上好的馒头便宜卖了，一个铜板二十个，二十个。有本事出来单挑，怕你啊！张老板来了，快跑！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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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是谁绊我呀？真好玩！快跑啊，张老板来了！哒哒哒哒哒哒哒！你还没给钱呢，还敢要钱？以后每个月交保护费一百两。哪里有那么多钱交啊？没有，哼，欺人太甚，还敢顶嘴？真好玩。每个月交保护费一百两，可是我没有那么多钱。没有，这就是不给钱的下场。我真是受够了。哼，我也是。我们一起去教训教训这个坏蛋。嗯，哒哒哒哒哒哒哒。站住！别让他跑了！啊，你们想干什么？快走啊！站住！站住！我以后再也不敢了。站住！来来来，上好的馒头便宜卖喽！上好的馒头便宜卖，便宜卖啊！摒弃前嫌，这个成语告诉我们，共同面对困难的时候，要懂得抛开以前的是非与恩怨。携手合作，才能共同克服困难，大家要记住哦。
Thank you.